突然给我编一个，要不就是咱直接就正方打，我说你随便接，你可以编，我还能护着点，因为我肯定要讲随便接，只要我要护前台，砸定点的时候我要开的，我你推盘的时候我肯定就要侧身了，除非他这样，他手已经很松了，但是九尾八就七尾九他是抽我的，抽我的中间位，那我下一个肯定就要讲侧身，九尾八他要再抽个时间来，那厉害没办法，我已经等好侧身了。因为你刚一出手我已经侧身了，然后你推个正手我再出手我也来不及，而且他那球拐得这么大，我就